有一个比较类似，但是可能会被大家误会的东西是躲旁边，这个是正确的做法，但是它的概念呢，跟黄金三角其实不大一样。Hello， 大家好，我是93先生，很高兴你继续收听这个频道，让你朝安全又迈向一步。嗨，我是晶晶，大家晚安。晚安。我们今天想要跟大家聊聊地震。那我们今天要谈的就是黄金三角这个东西。黄金三角这个应该现在没有了吧？对，现在其实已经呢，它总算销声匿迹了。早先我才刚开始当消防队没多久的时候，它其实只是遗毒非常非常深的一个观念。所以我觉得我们来今天跟大家来聊聊这个事情，它的来由是什么，以及呢，它到底为什么是不对的。它讲的是说呢，如果今天发生地震的时候，你要赶快躲到大型家具或者是桌子的旁边，跟我们讲的躲桌子底下不一样哦。他的想法是说，因为你躲在桌子旁边的时候，如果旁边有东西倒下来了，它刚好会被桌子给卡住，就会有一个很安全的三角形空间，那个叫黄金三角。我们就来好好的讲一下这个黄金三角到底为什么不对。首先他讲黄金三角是这个东西倒下来的时候刚好被我的桌子给卡住。那他说呢，不能躲桌子底下的原因是因为万一桌子被重物压垮，你人在桌子底下，你反而会受到更严重的伤害。可是呢，他刚才讲的那个黄金三角要出现要存在的话，有两个很重要的前提。第一个，掉下来的重物不能把桌子给压垮。桌子被压垮会有黄金三角吗？没有。好，那第二件事情，掉下来的东西要刚好呢被桌子卡住。如果我今天这个倒下来的东西短了一点，没有打到桌子，那不就刚好打在人身上了吗？那在第三个事情，地震发生时不只是东西会掉会倒，还有些东西是会横向移动的。我如果今天桌子被压垮的话，那我躲桌子底下跟躲桌子旁边有差别吗？那桌子没被压垮，我人躲桌子底下难道不行吗？我躲桌子底下，我甚至还防范了后面讲的两种情况，万一东西掉下来没打到桌子呢？万一有横向位移的东西呢？我这时候躲在桌子底下不是会比较安全吗？会刚好有一个东西保护我啊。实际上呢，我们消防单位我们都一直告诉大家说这其实是不对的。那甚至我们都还会搬国外的资料，说你看像美国像日本像纽西兰他们讲的都还是说躲桌子底下，他们甚至是很大力的驳斥这种躲桌子旁边的黄金三角。你知道有些人会怎么说吗？他说没有那是国外的环境跟台湾的环境不一样。可是你也不想想看，当时黄金三角的这个观念从哪里来的？也是国外来的为什么国外来的这个时候你就不讲说国外的情况跟台湾不一样？这有时候就是大家已经被先入为主的观念冲昏头之后其实你后面很多的证据过来，我们要扭转它就要花很大的力气。所以其实真的有很长一段时间是这个学生的防灾教育教材都是写躲桌子旁边。黄金三角它后来又衍生出很多其他的变体例如说像这个冰箱旁边开车的时候遇到地震要下来到车的旁边，然后睡觉的时候呢要滚到这个床的旁边不然床底下。对就是到处各种东西的旁边这样子。其实这个我觉得都不对。有一个比较类似但是可能会被大家误会的东西是墙角，躲墙角旁边，这个是正确的做法，但是它的概念呢跟黄金三角其实不大一样。其实墙角旁边只是因为你这个墙壁边缘比较不会有掉落，是你那个墙角如果靠近窗户玻璃或者是上面有悬吊物的话，那个墙角也是不行的。大部分的墙壁会是比较结构坚固的地方，所以你躲在墙角旁边呢就比较少会有造成你伤害的机会，是这个原因，而不是说期待那个墙角有东西倒下来的时刚好被墙壁给卡住那是不一样的概念。看到墙壁卡住应该也被吓卡在那个，而且那个是后墙倒下来那根东西它还要形体刚好是固定住，不要说它中间断成两截呢。黄金三角倒下来的时候呢，桌子要不能倒，而且东西要刚好掉在桌子上，而且还要保证不会有东西横向位移。那其实这些都是你躲在桌子旁边可能会增加的危险，反而不如你躲在桌子底下来的安全。其实我记得很清楚，它是来自于921大地震之后，
当时有一名加拿大的这个民间救难队的队员，他来到台湾之后呢，就对着媒体放话。那我不晓得是他真的自己自称，还是当时是以讹传讹、张冠李戴的关系。当时报道出来的时候呢，把他的身份误植成了美国救难队的队长，国籍都变了。对啊，他说他曾经做了一个实验，他找了一栋废弃的大楼，然后呢，在那个大楼的很多角落呢去塞假人，然后编号，接着他用炸药把那个建筑物的4根柱子炸断，让那个建筑物倒塌，然后再去把那些假人挖出来，看看他们呢在哪个位置的假人受伤最严重。结果他就发现到呢，桌子底下的假人呢受损都最严重，结果呢在桌子旁边的假人受损反而最轻微，所以他就提出了这个黄金三角的理论。他告诉大家，以前教大家躲桌子底下这是不对的，好，你要躲桌子旁边。哇，不得了，当时新闻大肆报道，结果有大概长达有10几年的左右时间，台湾的地震防灾教育就变成了黄金三角为主流。首先其实呢，这个加拿大人他做的那个实验本身啊就很有问题，因为呢他是用炸药去炸断建筑物的柱子，那个建筑物倒塌的时候呢会像千层派一样往下塌，可是我们实际上看到的地震导致建筑物倒塌，它大部分都是左右倾斜倾倒，所以这情况其实就不大一样。你用一个完全不同倒塌类型的状态去类推地震，我觉得这个就本身有问题。可能有些人现在知道黄金三角是不对的，但是可能会疑惑，这事情怎么又变成这样？所以我觉得今天就是给大家一个这样的解答啦。所以呢，我想我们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边。那希望呢，今天的分享内容对大家的安全有所帮助。如果各位有从这一集获得收获的话呢，请按赞、订阅、分享我们的影片。另外也想问问你们，曾经找过你们家里的黄金三角吗？欢迎留言。那今天就到这里咯，下次再见，拜拜。我记得我小时候啊，可能就是国中、高中好几年的时间，就是有时候地震啊，你就会听到那个新闻记者就会讲说，最后呼吁大家一定要在地震来临时找好你的黄金三角，然后躲避，就是会有一个卫教的方向这样，然后做结尾。是能够做这样的卫教是好事，是好事，但是呢，讲的东西就是不大对。就是你要是说我们讲那个烧烫伤的这个卫教，结果呢，ending 结尾说，请你就在家里准备好一条牙膏，然后你就会觉得很吐血，对不对？